首先大腿四放一下，然后四放进下面膝盖方向下面，膝盖侧面，摸一下有点硬，然后慢慢上去的话，有凹进去的地方，大概四分之一，但是不到四分之一的地方，侧面、上面和下面的肌肉的中间有凹进去的地方，不到四分之一的地方，按的时候痛的地方就是硬包。